本赛季中超联赛已经结束了一半的赛程，而各支球队的人员变动却依然在进行，特别是没有报名到一线队的外援。最近中超联赛一名世界级的功勋外援正式与中超球队解约，成为自由球员，这也宣告了他与中超联赛的彻底告别，这也是取消外援政策的一名重要牺牲者，他的离开也将是中国足球的损失。这就是目前年仅26岁的中超外援塞恩斯伯里。这名澳大利亚后卫在2016年加盟中超江苏队，在那个赛季为球队出战了29场中超联赛，并且打进2球送出一次助攻，他也成为球队后防的绝对核心。这名超级外援的表现赢得了中超球迷的喜爱，在2017赛季上半年他获得了5次首发机会，由于江苏苏宁与国际米兰的特殊关系以及新亚外红正好的引入，他加盟了国际米兰。在意甲联赛他获得了一场比赛的出场机会，此后江苏苏宁战绩不佳，他也被球迷呼吁重新回到中超效力，但是由于中超取消了亚外规定，这也让众多实力出众的亚洲外援无法重回中超赛场。塞恩斯伯里就是新外援规定的主要牺牲者之一。在18赛季初他租借加盟了草蜢队，而他出场了9次之瑞士超级联赛之后，代表澳大利亚队参加了俄罗斯世界杯。在俄罗斯世界杯上，塞恩斯伯里是球队的主力后卫，他的发挥十分出色，代表球队出场3次全部首发，并且踢满全场，场均贡献 0.67 次抢断和 2.33 次拦截，场均解围 4.67 次。这样的出色发挥也引起了欧洲球队的关注。英格兰的二支传统劲旅阿斯顿维拉和女王公园巡游者纷纷向他抛来橄榄枝，但是始终没能成行。直到近日，多家媒体和知名记者爆料，塞恩斯伯里已经正式与江苏苏宁解除合同，这也就意味着这名属于江苏队的世界杯外援彻底告别中超，让人感慨万分。无论如何，我们只能祝福这名给中超留下美好回忆的外援能未来一切顺利。老邱中超球评。